嗨，我是 Albert。这集要搭公车去哪玩呢？桃园市临近新北市，且有多项建设与商业投资挹注，使得桃园市和新北市密不可分。紧邻桃园的新庄、回龙一带，已有捷运中和新芦线的加入，未来更是捷运万大树林线、桃园捷运棕线的重要转乘站。这集我们将要搭乘连接桃园车站、龟山、回龙的 BR， 到了回龙之后，还要到冷门山林景点走走逛逛。你们一定觉得新庄怎么会有这样的景点呢？看完这部影片就知道咯。在影片开始前，别忘了先按赞订阅起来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马上出发。OK， 各位朋友，现在我们人在桃园火车站的前站这里。这一集要带大家搭乘的这条路线是 BR 又叫做万寿干线。我们要从桃园的第一站桃花源饭店搭到新庄跟回龙。那到了新庄回龙这一带呢，又有什么景点是值得一去呢？现在就跟着 Albert 一起去坐车咯。好，出发咯。要搭乘 BR， 从桃园火车站出站后，顺中正路、复兴路往前走大约5分钟左右，就会看到 BR 的公车站牌。这里是桃花源饭店，是桃园市区公车相当重要的乘车站。地上也画出不同颜色区块以识别。BR 是在红色区块，请大家需留意自己的搭乘路线，站在相对应的颜色区块候车哦。BR 自桃花源饭店出发，沿途行经桃园农工、桃园巨蛋、龟山、东万寿路、龙华科技大学、捷运回龙站，最后到达折返点双凤福德宫。8公里以内收费一段票18元，超过8公里则以里程计费，全线收费29元，由桃园客运、中立客运共同营运。BR 这条不是数字号码的路线，为什么叫 BR 呢？这条其实是因应未来桃园捷运棕线而开辟的先导公车，因此以棕色英文 Brown 的缩写 BR 来命名。自桃园南华饭店到捷运辅大站，捷运棕线先导公车有2条路线，另外一条从内壢复兴宫出发，沿台一线到捷运辅大站的601，2条路线相辅相成。于2012年10月17日通车。最早的 BR 则是采蛙跳式停靠8大重点站位：桃花源饭店、桃园农工、龟山、地磅、红宝社区、龙华科技大学、捷运回龙站、捷运辅大站。601则是沿途站位皆有停靠。2013年6月29日，因捷运新庄线通车至回龙站，先导公车的终点自捷运辅大站缩短至捷运回龙站。2014年6月20日起，原采蛙跳式停靠重点站的 BR， 改为与601相同的每站皆停靠，两者差异仅剩601延驶至内壢，并行经千禧新城一带。2017年，桃园市政府推动整并干线公车计划，将 BR 601纳入万寿干线。2024年1月1日起，中立客运因经营许可到期，不再和桃园客运继续经营601路线，目前由桃园客运独营至今。BR 和601搭乘的人相当多，虽然减了一些班次，
但仍是回龙往返桃园最方便的选择。龟山的地名有2种说法，一说是因寿山岩观音寺前有一座山丘如乌龟形状一般，另一说法是因龟山之地形由一座丘陵及一座台地合成，丘陵为龟纹岭丘陵，是介于台北盆地和新庄断层之间，台地即是林口台地。从空中鸟看，丘陵像龟首，台地似龟甲，龟山因而得名。龟山区位在桃园新北交界地带，旧称龟仑，人口约有 17.8 万人。在2014年改制为市辖区前，曾是台湾人口最多的乡。同时，龟山也是与邻县市相接最多的行政区，与新北市林口区、泰山区、新庄区、树林区、莺歌区相邻。龟山区内有海军陆战队陆战66旅军事机构、广达电脑、华亚科技、稳懋半导体、新兴电子、台表科等知名大企业总部，以及全国规模最大的医院林口长庚纪念医院等，使得龟山区为北台湾地区的工业重镇之一，是个地位相当重要的行政区。我们快到回龙了。回龙位于桃园市龟山区与新北市新庄区树林区的交界处。相传回龙原是一处龙穴，100年之前龙穴遭人斩破，当地人们为了纪念这段往事，将此地取名斩龙，旧名塔寮坑。民国以后，当地人一方面认为斩龙名称不雅，一方面期待龙能再回来保佑当地子孙，故改为回龙。也有一个说法是源自于回龙寺，回龙寺的名称又是因过去寺前道路盘旋如龙，所以叫做回龙。回龙未来有3条捷运线经过，分别是万大树林线、桃园捷运棕线及现营运中的中和新芦线，未来将会是相当重要的转乘站。回龙的旁边就是丹凤，一提到丹凤，大家往往只想到捷运站或丹凤国小吧。这里是位在林口台地下方平原，白袍岭和桂子坑双双围绕，看起来就很像双凤。早期风水师来到这，把这里奇特的地形称为牡丹穴。古人赞美这里的气势，台原第一山双凤朝牡丹，因此取丹凤2个字。转进双凤路，快要到折返点双凤福德宫，源自天泉路福安宫，因配合开拓新庄2省道而拆除。为了延续福安宫100年香火，感谢土地公庇佑子民、繁荣地方的功绩，于1994年重建完工。现是丹凤上具代表性的在地信仰。好啦，双凤福德宫到了，我们要准备下车喽。OK， 各位朋友，我们很顺利的坐来新庄的双凤福德宫这里。那新庄这一带到底有什么景点呢？现在我们就出发喽！顺着双凤福德宫旁的双凤路134巷口往前走，看到新北大道之后，再过马路往右转，走大约10到15分钟。就可以看到第一个景点哦。经过一级帮社区后往左转，
看到这个青年公园的标示，这里是位在寿山路旁的新庄青年公园，和台北的青年公园是完全不同的哦。入口前的大榕树是新庄青年公园的重要地标。新庄青年公园坐落18份坑溪，崖口溪间之牡丹山系，顺自然地形兴建而成。由公园入口至主体园区，沿牡丹山系棱线辟设登山步道，有各类野生动植物，值得细细品味。整座公园依自然山势辟建，最高处约海拔200公尺，更是新庄人的后花园。左边阶梯可直接通往牡丹新步道，我先选择走右边缓坡，到活力广场走走。活力广场会不定时举办相关表演活动，下凹式的设计并设有座位。除了登山健行之外，也可以来这里欣赏艺文表演。活力广场后方即是儿童游乐区以及健身区，带着小朋友来这放电是不错的选择哦。过了活力广场，进入10街路段通往牡丹新步道，依着林口台地东南边的牡丹新山系而上，沿途设有牡丹亭、新庄亭等凉亭供民众休息。牡丹新步道有着良好的山林原始样态，喜欢赏花的朋友们，这里也是赏樱、赏杜鹃及冬季赏芒花的地点。喜欢大自然的朋友们可以来这享受芬多精的洗礼。接着我们往观景台方向前进，简单的一座观景台，上去会有什么样的景色呢？结果，只能隐约看到一点林口台地的景，不过没有关系，在新庄青年公园这享受森林浴也是不错的。在观景平台稍作停留后，来到这个岔路，继续往下走即可通往林口的文清路。因时间的关系，下次有机会再来带大家走林口这段。我选择另一条樟脑寮步道下山，以 O 型的方式环绕一圈，途中会先经过新庄广济寺，位在樟脑寮步道的起点处。广济寺于1984年由广地法师、贾敦法师创立于北投。1989年，一名杨姓居士提供青年公园内的旧居作为弘法的道场，于1990年正式启用，主要供奉释迦牟尼佛。相较于台湾民间雕梁画栋的寺庙建筑，广济寺显得简洁明亮，也守护着来这登山的人们。樟脑寮步道原本只是新庄通往林口的山径，于1998年增建后正式命名。沿途看不到寮的遗址，更没有樟树的踪影，但以前台湾确实有着制樟产业的存在。这里的地名也可以说是历史的见证，但樟脑寮步道的石阶较为多且陡峭，若是路面湿滑，务必注意自己的脚步是否踩稳。若是大家想来新庄青年公园登山，建议可以从牡丹新步道上山，樟脑寮步道下山，这样就可以同时一览两条步道的美景。快到樟脑寮步道的终点，这里是新庄圣武堂，创建于1994年，主要供奉关圣帝君，另有供奉观音菩萨、地藏菩萨等。不论是从活力广场方向，
或是樟脑寮步道方向，都能看到这座武圣堂伫立在这供民众参拜。慢慢的走到樟脑寮步道的终点，同时也回到新庄青年公园的榕树入口处。这附近还有什么景点值得一去呢？当然有，我租个 U-Bike 顺寿山路骑约5分钟，看到旁边的指标，答案就呼之欲出了。这里是新庄水源地公园，位在18份坑溪的上游处，原本是日本时代新庄地区的主要自来水供应源头，于1934年竣工，并于隔年立新庄水稻季石碑加以纪念。水源地新建的净水厂设备有堰堤、取入槽、分水井、沉淀池、过滤池、集水渠等，可供应约5万余户的居民使用。1976年，水源地废弃后，植物沿溪而生，鸟类与昆虫分至，形成丰富的生态。1999年，经当时的新庄市公所及相关单位的生态保育及整建，将水源地建设成为保护水资源展览及教育的地方，并严禁在上游地区任意开发。另外，新庄水源地公园内设有户外烤肉区，提供烤肉炉灶供民众在此享受烤肉的乐趣。有云录影当天适逢中秋佳节前夕，在欣赏水源地美景时，也感受到了中秋烤肉的氛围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有来这烤肉，一定要将垃圾收拾好带走，留下好的环境。介绍完新庄青年公园及新庄水源地公园，想到新庄踏青的朋友们，这里绝对值得一去哦。OK， 各位朋友，我们人在新庄水源地公园这里，这一集带大家走访了新庄青年公园、樟脑寮步道以及新庄水源地公园，行程非常的充实，也希望这一集的行程大家会喜欢哦。那这一集的影片就为你录到这边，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我是 Albert， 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